小东西，你不要长大，在我身边当个小孩就好。小傻瓜，没有我你可怎么办啊？幸好我一直在。乖宝宝，别闹，听话才是乖宝宝。你们以为我们没有话絮吗？哼，就是我们的套路这么深，你们那波还有什么话要对我们说呢？是不是要说喜欢我呀？嘻嘻，不怕被群殴吗？俊凯呢？真给自己加戏。圆圆，你说呢？你这个白眼翻上天。像是冰锥刺入我心底，妈妈真的很受伤。